团。
那我们就欢迎接下来的表演的来宾。好耶，谢谢雾红。虽然有点内敛，但是我们感受到你们的热情。好，他们也是高雄人，家里住哪一区？哪一区？我其实是桃园人哦，好，没关系，他们两个是啦，是不是？那你住哪一区？硬要问有没有？我住苓雅区。好，现在呢，我们的雾红。